如果你乘坐飞机时，机长告诉你我们迷失航向了，我们不得不迫降在海面，你会是什么感受？今天讲述的空难就是这样的，那就是亚当航空782号航班空难。2006年2月11日清晨，一架波音737-300型客机正在印度尼西亚雅加达国际机场办理登机手续。这趟航班的目的地是印度尼西亚旺加西，机上一共搭载了146名乘客和6名机组人员。机长41岁，拥有7000小时的飞行经验，他之前多次直飞这条航线。副驾驶33岁，拥有3000小时的飞行经验。机长和副驾驶在做起飞前检查工作时，发现飞机的一个导航系统出现了故障，地面维修人员赶紧前来维修，并及时更换了这个故障了的惯性导航系统单元设备。这架飞机的导航系统经常出现故障，已经被维修工程师维修了18次了，这也为今天的空难事故埋下了伏笔。不一会，驾驶舱准备工作已完成，乘客也登机完毕，亚当航空782航班顺利地从印度尼西亚雅加达国际机场起飞。在这趟航班当中，主要由机长操控飞机，副驾驶监控仪表和无线电通讯。此外，在这趟航班当中还有3名实习空乘。在飞行过程中，这些空乘也时不时地进入驾驶舱，询问机长业务方面的知识，这也无形当中分散了机长的注意力。在那个时候，飞机上还没有安装精确的 GPS 导航系统。GPS 导航系统是近年来才安装到商用飞机上的，尽管在90年代就开始陆续的把 GPS 导航系统安装到飞机上了，但直到2010年后才真正成为飞机的标准配置。当时的导航设备是惯性导航系统，它通过一组加速度计和陀螺仪来监测物体的线性加速度和旋转速率，通过测量飞机或航天器的加速度和旋转速率来推算出其当前的位置、速度和姿态及航向、俯仰、横滚角。精度比较差，但它们的优势在于不需要卫星，不需要无线电信号，仅靠地球的磁场就可以实现导航。导航精度比较差，但是那个时候飞机不仅仅是通过惯性导航系统来确定自己的位置，它还会接收附近地面发射的无线电信号，通过无线电信号和惯性导航系统共同来确定自身的位置。飞机经过15分钟的飞行，巡航高度来到了33000英尺。早上7点25分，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但是起飞前刚刚维修的那个导航设备又出现了故障。飞机在故障的导航设备引导下开始逐渐偏航，但是机组人员对此一无所知。错误的导航设备在飞行仪表上显示了错误的导航信息，但是机组人员对仪表上的导航信息深信不疑，他们不知道飞行仪表欺骗了他们。此时此刻，地面没有无线电信号可以覆盖到飞机，机组人员无法通过地面无线电信号知晓飞机的位置，因此机组人员全靠故障了的导航设备指引飞机向前飞行。机组人员继续讨论抵达旺加西的飞行计划。他们查看了该地区的天气报告，显示天空晴朗，没有云，能见度良好。他们计划通过目视进近31号跑道。然而，由于飞机导航设备出现了故障，导航显示屏上显示旺加西机场在飞机的正前方。实际上，飞机正在向南转向，旺加西机场在飞机的左侧位置。飞行员和乘客对此完全不知情，飞机正在逐渐偏离正确的航线。此时，飞机已经偏离航线10英里，机长自己也开始慢慢分心。机长和副驾驶正在与实习空乘讨论飞行过程当中的一些注意事项。这名实习空乘注意到一个异常，那就是阳光正在飞机的左侧，而按照他们正常的飞行航线，太阳应该在他们的正前方，阳光在左侧，意味着飞机可能偏航了。但是自己是一名实习空乘，哪敢质疑机长的飞行航线？因此，这名实习空乘并没有把这个异常告诉机长。亚当航空782航班继续向南偏航，越来越偏离航线。不久后，亚当航空782号航班偏航距离接近20英里了，这将触发地面管支援的警报系统。但随后发生了一些奇怪的事情。就在飞机接近20海里的偏航极限时，
飞机脱离了雷达的覆盖范围，因此地面管制并没有收到偏航预警。对于亚当航空782航班来说，每多飞行1分钟，飞机就会多偏离航线13公里。但是机组人员对此仍然一无所知，他们不仅迷路了，还根本不知道自己已经迷路了。上午8点10分，飞行员准备下降高度，朝旺加西机场飞去。根据他们的错误仪表显示，飞机现在距离旺加西机场还有115海里。副驾驶请求空中交通管制批准下降。当得到许可后，飞机开始从33000英尺高度下降。在客舱里，乘客们可以感受到飞机开始下降。他们心想，不久之后，他们就会到达旺加西机场。飞机在下降时正一步一步地向南偏航，偏航的过程中直接穿越了14条飞行航线。幸运的是，并没有发生撞击事件。当飞机下降至28000英尺时，机长注意到右侧有一座山，在通往旺加西的航线上是没有山的。机长之前飞过几次这条航线，机长发现山脉之后，就感觉有点不对劲了。机长看了看导航显示屏，当然，这个导航显示屏显示的信息是错误的，显示飞机正在朝着旺加西机场的方向飞行。如果情况真是这样，那么他们窗外看到的那座岛屿又是什么呢？他们拿出了地图，试图弄清楚眼前的景象。然而，地图上的任何信息都与他们所看到的完全不符。机长和副驾驶感觉到越来越困惑。对他们而言，几分钟前一切都很顺利，事情怎么会突然变得如此糟糕呢？实际上，飞机已经偏航整整45分钟了，飞行员直到现在才注意到而已。此时，飞机已经偏离航线很远了，偏离正确航线超过300公里，并开始飞越西努沙登加拉岛。而就在飞行员试图弄清他们的位置时，发生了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自动驾驶突然解除。机长抓住操纵杆，开始手动驾驶飞机。机长和副驾驶已经迷失了方向，现在连自动驾驶仪都不想控制飞机，这偏航有点太离谱，自动驾驶仪都罢工了。机组人员需要迅速弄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最后，他们才发现他们的导航设备出现故障。这个发现让机组人员大为震惊。导航仪器到底什么时候出现的故障？他们偏航多久了？机组人员都不知道。副驾驶开始向空中交通管制寻求帮助，但是此时根本联系不上空管人员了。副驾驶发出的指令，收到的却只有静电噪声。事实证明，飞机现在不仅离无线电信标太远了，甚至已经超出了空中交通管制的范围。机组人员已经严重迷失了方向，飞机与空管彻底失去联系。他们在广阔的海洋上空飞行，下面是未知的森林岛屿。副驾驶开始通过无线电联系其他飞机，看看是否有其他飞机能够帮助他们确定自己的位置，但是他们没有与任何一架飞机取得联系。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驾驶舱里的压力越来越大。机组人员的注意力在地图和窗外的景象之间不断切换，每过1分钟，仅剩的燃油就开始慢慢的不断消耗掉。机组成员觉得这个危险的局面完全是他们自己造成的。不知怎么的，他们在一条自己非常熟悉的航线上迷失了方向，而现在时间正在流逝。当飞机下降到16000英尺时，发生了一件完全出乎意料的事情。副驾驶的仪表屏幕突然成空白了，机长和副驾驶都傻眼了，没有飞行显示和导航显示，他们无法获得有关飞机速度、高度、方向、姿态和位置的信息，而机长则继续手动驾驶飞机，完全凭感觉在飞了。机长脑海中已经浮现出一个念头，他们可能不得不在海上迫降。机长在15000英尺时将飞机拉平，并取出了快速参考手册。他需要弄清楚飞机上的各种故障是否存在某种联系：自动驾驶失效、屏幕空白、导航仪表故障以及无线电不稳定。这一切有什么共同点呢？但是想了半天都没有想到解决故障的办法。此时，他们已经被各种故障和混乱所淹没。戏剧性的是，根据副驾驶的备用导航显示器，飞机现在距离旺加西机场只有几英里。可副驾驶简单地向窗外瞥了一眼，飞机离旺加西还远着呢。
对飞行员来说，这不仅仅是一次尴尬的错误，他们犯了严重的错误，将自己和机上其他人置于危险境地。他们已经绝望了。机长询问乘务员，飞机上有没有人来自旺加西？如果有，他们或许能够辨认出下面的岛屿是不是他们的家乡。但乘务员不愿意这样做，乘客们已经很担心了，空乘不想引发他们的恐慌。飞机现在的燃油剩余不到1小时，没有导航设备可依赖，飞行员们只能依靠他们的眼睛，必须快速找到一条跑道，并让飞机降落。这可不容易，因为下面全是大山森林，更何况并不是任何跑道都适合。他们需要找到足够长的跑道，能够降落一架波音737。机长开始左右倾斜飞机，俯瞰下面的岛屿。但随着时间1分1秒的流逝，机长能看到的只有更多的山脉和丛林。可怕的情景又浮现在他的脑海中，可能不得不将飞机迫降在海上，而在海上迫降的生还几率几乎为0。就算迫降成功，救援队也不知道要在哪里搜寻他们，生还的几率就更低了。机长知道，如果他决定将飞机降落在海上，可能意味着机上所有人都没有生存下来的可能。但此刻他别无选择。机长告诉机组人员，可能需要在海上迫降，并让他们做好海上迫降准备。乘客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哭泣声充满了客舱，飞行员们则拼命寻找着降落的地点。就在机长将飞机倾斜时，副驾驶从窗外发现，在他们的下方，岛屿一侧有一条细长的混凝土跑道。真是绝处逢生，时间紧迫，他们实际上也没有什么选择。机长决定就在这里降落，他降低了发动机的功率，让飞机开始下降。随后他将控制权交给副驾驶，告诉他将飞机降至2500英尺，并将速度降低到220节。早上8点25分，他通过广播向乘客道歉，告诉他们由于导航问题，飞机将在几分钟内降落。广播之后，机组成员开始为降落做准备。通常在此时，他们可以查看机场的图表，规划诸如使用哪种襟翼、设置进近程序，以及降落时应使用多少制动。他们还可以查看天气情况，以便为最后进近时可能出现的侧风做好准备，并将高度表设置正确的显示高度。然而，由于不知道附近塔台的无线电频率，甚至不知道该查阅哪个机场的航图，飞行员们几乎是在盲飞。他们只能希望跑道足够长，能够让他们的飞机平安着陆。不幸的是，这个机场并不适合波音737降落，跑道太短了，跑道也太窄了。然而，飞行员们已经没有时间了，他们现在的唯一任务是让飞机降落，并让它在跑道上停住。机长接管了副驾驶的控制权。作为经验更丰富的飞行员，他更适合执行这次降落。副驾驶随后开始读出进检查单，机组人员放下襟翼和起落架。机场有一个控制塔，那天早上，周围还有其他飞机在机场进出。机场的工作人员全然不知，一架载满乘客的波音737此刻正朝跑道飞来。机长和副驾驶只能希望在他们降落机场时，没有其他飞机挡道。这将是机长职业生涯中第一次在没有得到塔台许可的情况下降落飞机。随着飞机越飞越低，乘客们紧张地看着窗外，引擎发出忽高忽低的轰鸣声。当飞机接近跑道的起点时，驾驶舱持续报出飞机距离跑道的高度。早上9点20分，亚当航空782号航班在跑道上着陆。机长踩下刹车，飞机停了下来。机上所有人都幸免于难。事后，机长和副驾驶都被亚当航空解雇。就在这一事件发生的1年后，另一架亚当航空的波音737坠入旺加西海峡，机上102人全部遇难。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下一期见。